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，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1月16日沉默不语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马太福音27章12到14节。他被祭司长和长老控告的时候，什么都不回答。比拉多就对他说，他们做见证告你这么多的事，你没有听见吗？耶稣仍不回答，连一句话也不说，以致巡抚甚觉稀奇。我们的神就是创造天地万物与人类的主，在他被人极尽作假之能事，用尽假见证、假证据与不实的谣言，曲解、诬陷、控告、毁谤、伤害与打击，整个受审过程看不到一点公义与亮光的时候，一声不响地站在一群叫嚣狂妄的群众面前，受冤枉，受苦楚。其实他大可以运用他的大能，只需要看他们一眼，或发出一声责备，或吹出一口气，或讲出一句话，就能使眼前这些不知天高地厚的人立即倒在他的脚前，弃尽而亡。但他选择顺服天父的旨意，受尽冤枉却不伸冤，受尽委屈却不吭声，受尽责难却不回应，受尽苦楚却不逃避。面对比拉多的审问，他没有抓住机会为自己辩白，没有把握良机为自己伸冤，他只是沉默不语，不动声色，任凭他们假意控告，恶意妄为。他被欺压，在受苦的时候绝不开口。他像羊羔被牵到宰杀之地，又像羊在剪毛的人手下无声，他也是这样不开口。神无声的羔羊，面对人世间最不公不义的一场审判，无声无语，顺服至死，最终得以胜过死权，为他所创造的人类，把他钉死的世人带来全新的生命。主耶稣面对如排山倒海而来般的不实指控，不开口不回答的回应，能否刻画在我们心灵深处，成为我们最好的榜样？有一天，如果在我们人生旅途中遭遇类似的情景，能否像主耶稣选择沉默，让神来为我们发声，让神来为我们伸冤？沉默是一种了不起的能力，并非懦弱，更非逃避。它代表内心的镇静，它显示内心的平安。这是从神而来的平静安稳。我们若拥有这般坚定力量，从此面对人心险恶的世界，就会有所适从，交托释放。